解了很多政策，老师会告诉我们注意防护的事项，自己在网上也可以查看到各种信息的通报。同时，我们学校的企业微信上也会推送一些疫情动态，帮助我们了解防疫政策。我觉得隔离是必要的，这样可以起到阻断病毒传播的作用。我作为留学生，对这次的疫情很有信心，因为政府和学校都在第一时间内做出了最有效和最好的办法和决定。我觉得学校在防疫方面做了很多工作。我们学校安排了网上考试，在宿舍进行封闭式管理。学校一直在组织我们做核酸，目前已经做完了7轮，各种管理都是为了更加有效的防控疫情的蔓延。我对此很有信心。